天你很熱，一世你在路上走着，他覺得有我有佢，想揾東西吃。陪你經過一個果園，他於着也葡萄架上掛着一串串，但係得熟了一次，他高興地說：哦，真好，葡萄的味道很美味，我可以大吃一頓了。你伸高個伸直身子，舉起雙手，我練習得到。哦，啊！你要向上跳高點，他說：更加點燃碰到了的葡萄。狐狸高興地說：我再用力向上跳高點就得啦。我練習得到葡萄。狐狸望着架上的草，